麻烦大了，看到这个死亡摇摆的电流，明显是 CPU 没有正常启动工作的，难道真的是这个 CPU 被修坏了吗？小米 12S Ultra 故障是手机摔了一下，屏幕时黑时亮，寄去小米售后更换了屏幕也不行。小米售后检查是主板问题，需要更换主板，价格太贵就放弃了。在当地修了几天也没修好，给 CPU 主板重新直吸了也不行，现在修了之后直接不能开机了。我们先来观察一下手机的外观，我们看到手机的外观呢还是可以的，屏幕也没有碎裂。我们开始拆机，取下后盖，明显的看到小米售后的标签2张都已经是被拆破了。那么证明这个手机呢也是被第二家拆修过的。用高温胶布保护好摄像头之后呢，我们接着把所有的螺丝都拧下来，继续把闪光灯排线拆下来，一定要小心，很容易断。扣下所有的人机接口，取下主板，明显的看到有维修的痕迹。我们看到这个 CPU 呢是明显的被拆修过的，看到这边的上层小板也是有维修拆装过的痕迹，中层连接板全是焊油。接下来我们来上电看电流，麻烦大了，看到这个死亡摇摆的电流，明显是 CPU 没有正常启动工作的，难道真的是这个 CPU 被修坏了吗？那么接下来我们首先把这个 CPU 拆下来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如果真的是 CPU 损坏，那么就凉了。均匀的加热，看到温度已达到，我们拆下 CPU， 看到安装的是非常好的，反而 CPU 损坏的可能性就更大了。既然是到了这一步，心里面反正是已经凉了一截了。残留的漆都处理好之后呢，我们接着用棉花把焊盘清洗干净，在显微镜下详细的检查，最后发现了一个惊喜，肉眼不仔细点看都看不出来问题，你信不信？就是这个地方2个电容都已经是挨在一起了，联系了，这条线路是电源通向 CPU 的，联系短路了，肯定是 CPU 工作不正常的。那么出现这种情况呢，也很明显是在拆装 CPU 操作的过程中人为导致的，所以修手机呢，成败在于细节。那么这时候呢，我就可以大胆的推测，这个手机本身的问题是能开机黑屏无显示，那么上家就怀疑是这个 CPU 虚焊导致了无显示，就重做了 CPU， 最后因为个人的细节没做好翻车了。止好漆之后呢，我们接着把 CPU 装回到主板上，用风枪均匀的加热，看到温度已达到，归位动作走起来。接着继续把这个上盖展存装回到主板上， CPU 展存都已经是安装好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次的上电，看一下电流是否正常。按下开机键，我们看到这个电流呢已经是恢复了正常，能开机了。那么这个手机有没有可能就这样子修好了？我们把主板装回到手机上进行测试，按下开机键，震动响起来了，但是仍然是没有显示。那么这个主板呢还要继续的修。接下来我们就要分层看一下内部又是什么情况。看到这里也希望大家能给敏哥点个赞，加个关注，修手机我能帮到你。我们均匀的加热，把这个上层的显示信号连接小板拆下来，整个主板都布满了焊油。看到电源1个、2个、3个全部都拆装过，估计是开始重做了 CPU 不开机，以为是电源这边也虚焊了，把全部的电源都重做了一遍，仍然是不能开机，最后就放弃了。在显微镜下详细的检查，发现这个地方也联系了。通过显微镜放大了之后呢，看到是非常明显的。通过点位图看了一下，这2路的联系短路都是给显示屏供电的。把联系都处理好之后呢，我们接着把这个电容也装回去。看到主板残留下来的焊油也太多了，我们继续把整个主板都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之后呢，我们接着把上层的小板装回去，因为拆装的比较好，就不再直吸了，原吸的装回去。对好位置，用这个风枪均匀的加热，看到温度已达到，尽量的多做几下归位动作，这样的操作方法安装会更好一些。安装好之后呢，我们再次的装机测试，看一下显示能否修好。按下开机键，看到小米的 logo 总算是显示出来了。好，已经成功的进入系统了，看到显示、触摸都是正常的。那么这台小米 12S Ultra 不开机、无显示都已经是修好了。
看完了这条维修视频以后，有谁知道这个手机不开机无显示到底是什么问题？你们敢不敢在我评论区下面说点啥呢？